还记得我们说过，德国的哲学家康德提出了4个很重要的哲学问题。第一，我能够知道什么？第二，我应该做什么？第三，我可以希望什么？第四，人是什么？自然科学、数学、物理学都是在我能够知道什么这个范畴、这个哲学问题上发展出来的知识，属于事实的判断。而伦理学、法律学、政治学，就是在我应该做什么这个哲学问题上发展出来的知识。有事实的判断以外，更牵涉到了价值的判断。康德是谁？我们要从柏拉图与亚里士多德谈起。这个师生2个人呢，他们的哲学有一点点分歧，而形成了理性主义与经验主义这2个大的方向。欧陆的哲学家，比如说笛卡尔、斯宾诺莎和乃布里兹，他们是理性主义的代表。英国的哲学家洛克、巴克莱还有休谟，他们是经验主义的代表。而德国哲学家康德就是把理性主义和经验主义做了详细的论述，建构了3本不朽的哲学巨作，叫做纯粹理性批判第一批判，第二批判实践理性批判，和他的第3批判判断力批判。关于他的生平，请同学自行上网去 Google。当我们问到人是什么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比康德早约2000年的这个哲学家亚里士多德就为人下过一个很重要的定义：人是理性的动物。什么是理性？康德就是用他的哲学在回应这个问题：什么是理性？理性有知识的面向，也有道德的面向。他在《何谓启蒙》这篇文章中开头就说，人应该勇于运用自己的理性，脱离自己不成熟的蒙昧状态。在康德的眼中，这是一个最好的时代，也是一个最坏的时代。如同今天的台湾，人们被允许公开的运用这个理性，将自己对这个时代的意见表达出来。但是呢，当走过威权体制，民众被豢养习惯了，也吓怕了，懒于运用理性，总喜欢媒体这种现成的懒人刀，更不会公开的来彰显自己的理性。所以今天生长在台湾，在现实上有它的悲哀，但是呢，也因此有走向幸福的可能和机会。究竟理性是什么呢？我们借宋儒、张载所说的“见闻知之，乃物交而知，非德性所知。德性所知，不能名见闻。见闻知之是知识的面向，也是同学在大学所学，用来升学、考试、求职的这些学问。而德性知之，就是理性的道德面向。康德和许多哲学家一样，他们认为那是不学自理、生而知之的。甚至康德认为，根据道德而行动，才是生命的目的。因为人无法穷究宇宙浩瀚的知识，在无法穷究的认识宇宙的现实之下，人却有一种无上的尊贵的价值。至少我可以清楚地认识我自己，至少可以看清楚自身的道德，并以之为自身的目的去实践它，这就是人的目的。究竟道德实践为何如此重要呢？难道我不依道德行动来行动，难道这样就不行吗？康德在他的第二批判里面，实践理性批判，很严谨的在论证这个道德的原理。道德在他的思维中
重量几乎是等同于宇宙。他的思想若简单的归纳成2句话，就是他的墓志铭上面刻下的2句话。有2种东西，我对他的思考越是深沉，他在我心中所唤起的惊奇和敬畏就会越震撼。那就是我头上的星空和我心中的道德定律。简洁有力的文字，正是他一生哲学思考洞见的精神。康德死后，这句话就被刻在他的墓志铭上。人为何要根据道德而行动？我简单的论述一下。想想看，人的行动都是根据什么来决定的呢？经常是经验性的，也就是评估对我有什么好处，能够带来什么效益，这样的功利计算。但康德认为，道德行动若是以追求幸福为目的，那么赌博、考试作弊、见利忘义、投机取巧，这都是达成目的更有效的手段啊。但是这些手段可以说是道德的吗？很显然的，这都不是。所以道德不能根据喜好，不能根据利益，也不能根据习惯，更重要的是不能根据权威。我们应当根据我们的良心来行动，不是计算利害得失，而是来自内心深处的命令。所以一件事情是否是善的，是否具有道德价值，不是由其后果来决定，而是要看动机。行动若出于满足自我生理的要求、渴望、偏好，都是没有道德价值的。出于义务、为义务而行动的动机，才有道德价值。西方哲学家很有趣的，他们会去寻找道德的方程式，如同数学那么样的明确的方程式。康德有没有找到呢？他找到了5条，其实就是1条。我们在此归纳成3条，向大家来介绍他的定言定式。定言定式3条定式，3条程式。第1条，放诸四海皆准，也就是普遍法则的形式。他说，只依据那些你同时愿意它成为普遍法则的准则行动。也就是说，你所做的行动要有普遍性，所有人都可以这样做，不会造成逻辑上的矛盾。举个例子，人能不能说谎？康德说不能。不能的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如果大家都说谎，这个世界将失去人与人之间对话的意义，所以不能说谎。第二条就是把人当成是目的自身的形式。行动时，不论对自己或他人，绝对不能把别人当成只是工具，或者是当成只是达到目的的手段。永远要把人当成是目的。这也就是说，人有自身价值，人的存在不是为了创造经济繁荣，也不是为了中华民族的荣耀，也不是为了杀父为父寻仇的，他就是为了自身价值而存在着。比如说，我们交个女朋友，因为他家很有钱，他是富家千金，可以说是把对方当成是一个工具，这样一个成功的手段，这样子在利用他，真没有尊重到他身为人的自身价值。第3条，自律法则，自律形式。人拥有自己的自由意志，意志来自理性，具有自律法则的这样子的一种能力，所以对与错、是与非，都应该经过人的理性自己判断，然后下命令给自己遵守，这样子的一个过程。唯有这样子，自由意志所定定的法则，才能成为普遍法则，可以要求所有的人都这样子遵守。康德对人性是乐观的，他认为那是一个理想美好的国度，是可以靠实践理性来实现出来的。
为什么呢？因为他相信这个实践理性永远不会败坏。换言之，人即使在行恶，也不会失去这个善心。光凭这一点，就是重建向善的方舟。重新向善的树苗就在这里。它并不是说一个人是从外部来获得一种善心，而是每一个人会有一种对道德法则的敬重、道德的良知。这一点是做一个人永远不会丧失的。这也不是说人永远不会做错事，而是说当自己把别人当成是工具，没有真正尊重一个人的时候，人性一定能够清楚地意识到。这就是我们在问：什么是人？拥有道德上、人性上的善，才称得上是人。这个单元向大家提问的：人应该做什么？康德回答我们：人应该行使道德。我在此先向同学问你一个问题：道德的基础是什么？若没有它，即使你一辈子都没有犯错，但那个仍然不是道德的行动，那是什么呢？我们且待下集再跟同学来分享。学习哲学思考，不被情理洗脑。我们下次见。